啊，玉凤是太太会剪头发吗？我会啊，会吗？对，剪回来你有发现吗？我没有发现哎，而且它都很贵，然后它都烫头发，多少钱？8000多，然后呢，烫头发，然后我看不出来任何有烫的意思。你有现在公共？因为我也烫过头发，对不对？我烫头发，我以前年轻的时候烫过黑人卷，所以我们的烫头发就是你直发，你要烫出来有感觉。那谁叫烫头发？他就说他去弄了一个头发，然后呢回来他就说你觉得我烫的好看吗？我真的很仔细的放下我的电动，你真的有烫头发？你不觉得有比较蓬了吗？蓬松度比较高。对，我说蓬松，那你到底烫了什么？8000多。对啊，他就说我烫完之后啊，我吹完头发之后，它就会比较蓬，不会塌塌的。我就说这个东西我也可以帮忙啊。可是8000多，因为大家不知道我剪头发是多少钱，我剪头发是100块，然后最近它涨价变成110，所以110，8000多，110，8000多。可是头发是女生的命啊，头发不是男生的命啊。哦，好吧。请问兄太太会剪头发吗？她还好，就是洗那个300-500块的那一种。对，就你回来会发现吗？哎，真的不会耶。有时候他洗完之后说，哎，回来我今天理了，我说啊，有感觉啊。真的没感觉，男生真的看不出来，因为我们都只注重在譬如说脖子以下，对不对？不是，今天白痴的。我们看到的，我要说明一下，剪头发这种东西啊，你就要第一个要有个量化。长短的差别，你有变短吗？有啊，刘海修一下。刘海有修吗？然后不然就是形体上的物理性的改变，你直发变卷发，或是卷发变回直发。但是女生剪头发长短也没变，外形也没变。那王医师，女生剪头发会很在乎别人有没有看到吗？我自己的话，好像我内心是住那个朱木魂的，我很不准啊。我不准。不过我自己是觉得，就是如果我们花了钱，然后想把自己弄漂亮，然后也被别人看到我们的漂亮的时候，确实是蛮开心的。大家，我也去剪头发了，大家有看到吗？那你会很在乎吗？秀芬，我其实是还好，我跟黄医师一样，但是我要说，女生之所以想要被看到，是说你有关注我吗？我有一些变化，如果连这么小的变化你都有关注到的话，那我就会感觉你眼里有我啊，你会一直常常关注到，哎，你不一样喽，哎，你穿的这个不一样哦，或者是哎，你那个很好看哦，那个是被关注的感觉。不是，你们真的太扯了。我跟你讲，弄完之后有没有？你们都喜欢叫设计师帮你们拍一张，然后就传来就说，你看我他已经在散弄了，所以我知道他的剪头发哪里不一样。我真的是老花，然后拿掉眼镜，然后放大，然后用9宫格来看，我说有。你这边比较空气感，然后说不是，那是风吹的。然后我又放大，我说那到底是什么？我今天修了发尾。我这到底你们这人怎么可能？到底谁发现得了？